马吉达，因为你不能出钱包，靠背。我为这个国家鞠躬尽瘁，结果我住的房子跟普通的市民住的一样，这样是不是有点不太对？这不错，父母的爱情。嗯，哎，阿布奈，亲爱的，哦，爸爸，龙虾一家，樱桃虾、龙虾跟大龙虾。回到城堡了，就是这样，又是兔金叉帝国的杰作吧？怎么会连 Cherry Blood， 连樱桃爸爸、龙虾爸爸都这样？没事哦，他正在家里安静休养啦。那群家伙开始得意忘形了呢，跟龙宫那时一样。恐怕是的。扣啊，要赶快把石头修好才行。大海猿啊，就拜托你啦。哎呀，破坏的速度根本来不及修好啊！没想到连 Cherry Blood 耶，哇，什么东西？兔金叉帝国不可原谅！那群家伙不知道想干嘛呢。哎呀，爸爸，大家都知道怎么做了吧？我去海上，我在海中巡视，海底就交给我吧。拜托你们了。兔金叉帝国到底在想什么？不知道啊，突然之间是为何呢？是啊，因为他们之前那么的公主殿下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一定会守护公主殿下。没错，那就是国王陛下的愿望啊。该不会是和那个有关系吧？难道说怎么可能？但是啊，假如现在在海底出现的话，焦急他果然虽然记忆很模糊，但他确实说看见。是，但是大海猿真可怜啊。对呀，明明关系那么好的，他究竟把宝剑带去哪里了呢？海之国王真残忍啊！大海猿，确定不辣的先生没事吧？修复石头之前，先去他家看看吧。好啊，龙虾子也没事吧？龙虾子刚刚没有出门，应该没事吧？他刚不是跟黑卷一起走？那我有点慌，停个档吧。这游戏的结局实在太多，我自己都忘记解决达成条件是什么。哦，大海渊，你要走了吗？不然配错了，算了，没差啦。对，不过我要先去 Cherry Blood 先生的家，好可怕哦，大家也要小心点哦。他是怎么被打倒的啊？兔金叉帝国又用了那个奇怪的毒污染的海水，毒？哇，那种毒的话可是超级危险的呢。可是连龙宫都被打倒了哦。没错，绝不原谅那些家伙，揍扁他们！大海猿也要小心啊，身体没有异样吧？我会不会已经被下毒了？你不是说你使用魔法的时候有点不太对劲吗？确实。不过我觉得应该是很久没使用大型魔法的关系。不要紧吧？该不会是被焦急打到才这样的吧？是这样吗？你说感到不对劲是在遇到那家伙之后，你被鲨鱼攻击了？大丈夫？怎么会？只是有点冲突而已。可怕的鲨鱼，是不是被那家伙施加了什么奇怪的魔法？怎么可能？要不要我帮你看一下？好像没什么问题。啊，你要是用什么事又糟糕了？什么嘛？那到底是因为什么呢？果然是因为用了大型魔法吧？但是缺乏运动那样吗？确实呢，大海猿平常不怎么使用魔法哦。我会反省的。别吓死我鸟啊！
总之一定要保护好自己哦。那给闪刚靠我太近了吧？那么我们该走啦，得出发去巡逻喽。那你们小心点啊！啊，呼啊呼啊！轻飘飘的日文是什么？有点忘。好啦，我们去确立不辣的先生的家吧。哎呀，谁知道他家在哪？有点忘了。local 打咯，口机，好像是哎。他把床搬下来了，这边刚刚不是餐桌啊？龙虾子，爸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亲爱的，哎，我还活着。我只是觉得自己太没出息了。哎呀，确立不辣的先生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大海员，我丈夫他，冷静点，是不是中了一点毒而已？到底发生什么啦？大海啊，变得像血一样红哦。血，和龙宫被攻击的时候完全一样。血吗？哎，虽然没看太清楚就是了。亲爱的，哎呀，没事没事。大海员，你要小心点，那个毒好像真的很危险哦。好了，别说了，安静一点吧。我会不会早就已经中了啊？我在怀疑这件事。爸，叫黑卷来救一下。哎呀，真是确立不辣的先生好像很痛苦呢。龙虾子也相当没精神。哦，好可怜。我就会修好结界的。嗯，是啊。那接下来去哪里？我想想哦。珊瑚海。好啊，走吧。OK，了解。哎，黑卷上。啊啦，龙虾子那家伙那么沮丧，真是的。虽然在海底行动的时候很需要他的呀。啊，我 got it 哟。怎么办呢？不管怎么说，我也没兴趣干涉太多啦。那边的事情交给那家伙就好咯。哎，都说了，我知道啦，那位拜托过我了，我会留意那孩子的。诶，他在跟谁打电话？我才不是啦！呀呀，哪里呀？不要说多余的事了。总之也是啊。找个新的怎么样啊？什么嘛？你吃醋啦？不知道在跟谁打电话。海球的那个人物特征就是他们常常在说一些谜语啊，然后你不到最后都不知道他们在攻杀回，而且这些东西就是你看第一遍的时候根本没感觉，因为你完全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啊。然后你这游戏可能玩2周目、3周目的时候，你才知道哦，原来他这个时候是在跟谁讲电话这样。不要再写谜语了，正常人根本看不懂。我自己是觉得真正好的剧情是不会有太多谜语，就是你想要藏伏笔的话，不应该是用谜语来藏，应该用大家都有看到事实，但它却是个伏笔，就有点像推理小说那样吧。是我比较喜欢的形式啦，藏伏笔的形式。但是现在就是讲谜语好像是常态，你看谜语方舟跟1999，我玩的都是谜语游戏。直接修复。滴滴，是说我可以在海里呼吸耶，但我是海的女儿，应该没什么差吧？说起来，这次没觉得不对劲哎，果然是错觉吧？是吗？是吗？我妈嘎姐，搞定！对了，这次用魔法没觉得不对劲咯。哎，果然是错觉对吧？太好了呢，还以为自己的手法生疏了呢，但也是有这种可能啊。好啦，还有2个地方。哦，是闺蜜4人组。米娜罗，怎么啦？
跟着你的直觉总没好事儿。什么啊？才没有嘞！而且刚刚大家不是都说在这边吗？因为你说在这边，所以就觉得不安了。这边绝对有宝藏的啦！嗨嗨嗨！这4个感觉等下出事呢，赶快去找他们吧。哎，水母商，荷尔蒙。哎呀，大海猿，怎么啦？问题已经修好咯。用魔法的时候还有觉得不对劲吗？什么都没感觉到呢。那就好。对了，你有看到在珊瑚海聚集的4人组吗？哎，你说米娜罗他们吗？对哦，他们平常总是在那里的，但刚刚没看到呢，总觉得有点不太对劲。哎，该不会去散步了吧？散步吗？这边我没看到哦。这样啊，虽然觉得没什么关系啦，那我要继续去巡逻喽，拜拜。可爱，水母商，他到底来干嘛的？没有，他就是跟我们讲一下，那4人组应该要出事啊，叫我们去救他。加油！接下来去哪？这个吗？谁来？哎，不，哎呦，很痛哎！你这章鱼干嘛？不好啦！米娜罗怎么了吗？大家被奇怪的家伙咪，什么东西啊？你冷静一点，大家怎么啦？大事不妙，赶快来救我们啊！咪，这女的是怎样啊？那家伙是怎样？发生什么了？总之去看看吧。好的，离开。救命啊！米娜罗的声音在那边。不是这边啊！我想先找钥匙哎，钥匙比较重要啊。哎，那边有宝箱哎，不能让我先去取宝箱吗？啊，是兔子，不要打兔子！天啊，好扣！这么多只怎么打？兔兔，别过来啊，混蛋！你看吧，照你说的，果然没好事。嗯，再来救救我啊！大家逮救不？兔兔，大海猿，救命啊！那些奇怪的兔子想抓我们。兔子是海底的生物吗？怎么看都不是吧？啊！真是的，跟我差不多一点啊！你们为什么要做这种事啊？别再这样了，这样谁都不会高兴啊！这个时候说教是没有用的，孩子。海员他们怎么可能听得懂我们在讲什么啊？只能诉诸武力了。兔，他们要来了，哭着走。8只哦，是8只还是10只？10只。赢了，又获得了兔肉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太多肉了，太多肉了。兔直接消失，得救了。大家没事吧？还好，不要紧哦。太好了，那些家伙是怎么进来的啊？我已经到海底了耶。总之，大家先回去吧。先回去吧。大海员，谢谢，多亏你，我们才得救。哎，没事，大家没事就好。我们该怎么办啊？这附近就有结界石。哎，这么说他们是在找这个？也许吧。一个傻逼兔子。就结界喽！冲啊！啦啦，好啦，还剩一处，海帝国大家就不会再遇到危险喽。但是这样根本不是从根本上解决啊！为什么兔金叉帝国要攻击海帝国呢？算了，总之先把事情做好吧。好吗，大姐，辛苦啦，最后一处了呢。
接下来就是最后咯。这样结束之后，大海就会恢复和平了吧？希望啦。就是黑卷，那家伙出生在非常时期啊。そうね，或许吧。黑卷上吧。直接跳上来。您在这啊？哎呀 ，Roboco， 你不用陪着父亲吗？我都要身份器没什么用啊。为了爸爸，我也要努力的。哦，是吗？不过就算你这么说，也没什么要做的事。我是局外人呢。可是我不是局外人呢。那我的决心有什么意义？没什么意义吧？啊？决定这片大海命运的是那个孩子吧？也是啊。不如说啊，为什么大家都不去帮忙呢？帮忙什么事啊？大海员的工作啊，只靠那孩子和他的使魔走了那么远，太辛苦了吧？因为创造守护这片海的大魔法师，而且能做到相关魔法的，只能是大魔导师认可的人啊，也就是他的亲生女儿大海员小姐，还有他的使魔。但之前管理魔法的是那位叫龙宫的人吧？他可不是大海员的使魔。奇怪。说起来，对耶，海之大魔导师吗？龙宫被下毒啦，他没办法啊。那么最后一个喽，太好了呢。下一个地方是最下面，好啊，海神城的最深处，旧海。旧海吗？是哦，虽然我也没怎么去过啦。那么大家走吧。好嘞。啊，我的钥匙还没找到啊！钥匙。变深色了耶，有点像深海的感觉。哇哦，这里是怎么回事啊？Kimoji wa lui， 口啊！害怕的话就握着手吧。啊，好狡猾，我也要。好啊。福卡米没得我。可怜啊。鲍鱼，装备鲍鱼吗？好像不错哎，头盔，鲍鱼居然是头盔啊！最后一个了吧？收复。这样一来，最后的石头。哦，结束了呢。这样海里的大家就不会再遇到危险喽。哟西，结束喽！耶，干得不错，大海员。谢谢大家，多亏了海员，再也不会看到可怕的兔子了，是吗？哎呀，怎么啦？把石头修好了，还这种表情啊？虽然石头已经修好了，可是这个问题还是没有解决吧？为什么呀？因为托金叉帝国是有什么原因才会攻击我们国家的吧？就算不让他们进来，他们也不会就此罢休啊！哎呀，算了啦，那些家伙有耳朵也不会听啊！进不来我们国家的话，就不会受到攻击了，不出海就好了吧？我们平时也不怎么出海啊。可是海员不用担心啦，过上个1000年，那边就冷静喽。以前都死了吧？回镇上吧，走吧走吧。太乐观了，孩子们，果然是孩子，不会让你得逞的哦。哎呀，你就把话讲清楚嘛，焦急，受不了呢。干得好，大海员，这样我国就能恢复平静了，今后不必再担心土金叉帝国喽。是的，但是破坏石头的犯人还是焦急吗？应该是吧。可怕的鲨鱼，
嗯，为了不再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我也会加强警备的。要赶快抓住叛徒鲨鱼啊！不过那家伙跑得很快呢。托金叉帝国的动向也很让人在意呢。虽然不会再被入侵，但还是得小心才行。哎，不管怎么样，一件重大工作结束，你们可以暂时休息休息啦。嗯，我知道了。大海员，你好像没什么精神呢，来救不？啊，没事的。多亏了你，大家才能得救啊！拿出自信来吧。是啊，大家都很感谢大海员哦，呼啊呼啊！对呀、海员。好的。嗯嗯，公主殿下也很满意啊，大海员，你做得很好。龙宫不跟我讲话，龙宫妈妈跟我讲话，龙宫妈妈，龙宫妈妈，龙宫妈妈不理我，讨厌。哎呀，总算平安结束，真是太好了。就是啊，海员辛苦啦。没什么，谢谢大家，好好休息吧。你才是最辛苦的呢。是啊，海员才要好好休息。我没事的啦。嘿嘿嘿，这样就好了吧？下一篇章，呵呵，探险四人组，可爱。不谈了，没有心情弹琴啊，去散个步吧。你们两个在干嘛啊？你们两个那是小孩耶！天哪，我一个小孩带两个小孩，然后这个哥哥在带我们三个。天哪，好吧，我要出门啦。哎，龙宫，龙宫妈妈，大海员，龙宫上，怎么了吗？也没什么。大海员要去哪？我想去散个步啦。啊，那我也可以一起去吗？哎，是没关系啦。那我们去星之海吧。耶，跟龙宫散步。我为这个国家鞠躬尽瘁，结果我住的房子跟普通的市民住的一样，这样是不是有点不太对？我以为我家会更魔法一点。任何时候来这里，景色都这么美啊！是啊，我说啊，大海员，嗯，CG，我一直在想啊，我觉得你有自由选择的权利哦。诶，你是大魔导师大人的女儿，但是你没有必要就被这片海束缚吧？你可以按你自己喜欢的方式生活啊。确实，你是个非常优秀的魔女，对这片海来说你是必要的存在。但是啊，看到勉强自己的你实在太痛苦，我不想让你觉得痛苦。这片大海并不是全部啊，大海员，你还有更广阔、更自由的世界。龙宫上，我没有被这片大海束缚哦，我是按照自己的意愿留在这里的。我很喜欢这片大海，因为这是我的故乡啊，我在这里出生，也在这里长大。确实有很多辛苦的事啦，但是我不会输的，因为我对故乡的热爱啊，还要更加强大。而且，请不要说的那么感伤，见不到龙宫小姐才比较痛苦呢。对不起，你是个比我想象中还要坚强的孩子啊，有点担心过头了呢。我才是，你是非常了不起的魔女哦，能有现在的我都是因为龙宫赏啊。
嘿嘿。龙宫妈妈漂亮，大海猿真是个善良的孩子，可爱。嗯，你这种地方也很像父亲呢。诶，像爸爸。大魔导师大人也是一位非常温柔的人哦，偶尔犯迷糊的地方也有点像呢。诶，亲身的认证啊！对了，差点忘记通知你一件重要的事，这个月的满月之夜啊，约定要在城里召开宴会哦。宴会？对啊，可以的话也邀请黑卷小姐来吧，要好好谢谢她照顾大海员才行呢。我知道了，但是为什么这么突然啊？姐姐恢复啦，大家也都很努力，偶尔也应该好好热闹一下。当然你也是啊。说的也是，那之后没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呢。暂时吧，希望什么事都没有就好了。嗯，暴风雨前的平静。耶，是我们跟龙宫赏的本体其实就差不多，就是长长的一条，是海带，不是海带啦。这是一条长长的。但我好像没有在水族馆看到这种生物，是不是不太好养？还是我只是没注意？今天也没有心情弹琴呢。结界修好之后，大海确实恢复了和平，但这样真的就好了吗？我会闷闷不乐，让我想想，要不要邀请大家去哪里玩？好啊，去玩吧。我还有一根钥匙钥匙。喂，琳娜，我们去逛一逛，转换一下心情嘛。赞成，我画画的够多了。好啊，真的吗？那要去哪呢？去没去过的地方吧。烤鸟串肉店。我们去彩虹岛怎么样？转换心情最适合不过喽。好啊，可能会看见美丽的彩虹哟。走吧，走吧。准备好都到船上。我准备好啦，没什么好准备的。好吧，我要出门啦。剪刀石头哦。大海员，恭喜蛋呢？你还在苦恼？我没有在苦恼什么呀，看起来不像。我看你才是在意过头了啦，我没事的。马给达，因为你不能出剪刀，靠背。那你玩屁剪刀石头布哦，太好笑了！不要挡路，那这群神秘的游泳圈。这个彩虹岛太彩虹了吧，太欢乐了吧，这是游乐园吧？哇哦，彩虹岛！上面有鸟好多气球哦，卡哇伊说。就是这样，也不能阻止我捡装备。要降攻击力耶，不想要降攻击。不是有一种说法吗？就是你觉得是防御是最好的攻击，还是攻击是最好的防？我觉得攻击才是最好的防，因为你要等到对方不攻击实在是太难，就是你防御到对方不攻击有点太难，所以我决定先出击。意外的很吵的，我蹦蹦蹦，棒，没莫卡，你莫卡到底在冲啥回啦？我的钥匙嘞！黑卷上，哎呀，这不是大海员吗？大海员小姐你好啊！真巧，你们也是来看彩虹的吗？是的，稍微转换一下心情。这样啊，
我是 Roboco 硬要我陪他来的哟，是吗？一开始明明就是你说要来的吧？是那样吗？好痛！为什么老是撞我啦？我们的那海员的使魔果然真是太好了。嗯。对了，黑卷上，这次在海神城要召开宴会，你也一定要来哦。哎，真的吗？要不要去呢？哎，怎么没人通知我啊？这个一定是传达出问题了吧？果然没有人要我，没有这种事啦，被遗忘了呢。哎，没有那种事啦，一定是被遗忘的吧？毕竟你平时不怎么回来啊。那我还是去死吧，没破卡。哎，豆乳皮怎么啦？彩虹看到了。哎，梅莫卡讲话还是蛮贱的，笑死。哦，真的耶，屁嘞。平时的压力感觉都被消除了呢。你有压力吗？对，好可爱哦。豆豆，你知道吗？像刘红许愿的话，愿望会实现哦。刘红是啥呀？你是跟流星搞混了吧？我操！阔鱼攻击，哎，阔鱼攻击，这个是真的阔鱼吗？太大了吧！因为拆穿了人家，不给人家台阶下后果啊！不要啊！刘红还不来吗？没有这种东西啦！为什么大家都要欺负我啊？因为是抖 N， 哪里那么多阔鱼啊？好恶哦！彩虹真漂亮呢。嗯，对啊。黑卷小姐喜欢彩虹吗？哎呦，我很讨厌哦。讨厌吗？最讨厌了。为什么啊？彩虹不是很漂亮吗？很漂亮啊。哎，可是啊，会让我想起以前的事。对哦，黑卷以前，如果大家可以去海球官网查一下，黑卷以前是白色的哦，它现在才变黑卷。以前我住在常常能看到彩虹的地方，原来是这样啊。不过那是很久以前的事啦。黑卷以前是白色的，然后还有挑染，是彩虹色的挑染，黄色啦，就是他们的那个世界观，每个人都会挑染，然后是不同颜色，大家可以自己去官网查看一下。看不懂日文的话就算了。说起来，那个宴会是什么时候啊？是满月的时候哟。哎呦，我知道了，原来海里的居民们也有这种活动，不如说还挺频繁的吧？是哦，找个理由就开，因为大家喜欢啊，有好吃的食物呢。我可不允许有炸鸡块哦。不过我不会喝酒哎。哎呀，是吗？我也不行，这样都未成年是不是？之前灌你酒的时候很有意思呢。哎，真的不要再那样了，很过分呢。总之，你告诉他们我会出席的。好啊。哎，自己的老板还要出席家庭宴会，不是很想。好吧。总之，能看到彩虹真是太好了呢。机会难得，再玩一会吧。我想去海蟑螂岛。哎，有点远吧？好嘛，去啊，去啦。好啊，走吧。你就宠他吧。我还没拿到钥匙啊，多口。哎呀，玩过头了。面包卡胖也累了，睡着了。小时候啊，回来太晚的话会被龙宫小姐骂的。不过长大之后还没有玩的太晚过呢。啊，对，那个时候经常，我一直相信着，相信之力。只有海员一个。然后啊，满月之夜到来咯。还没找到钥匙啊！我的钥匙啊！
今天的状况不错。不过啊，时间差不多咯，该准备一下，可以去宴会了吧？各位，时间差不多咯，做好准备了吗 ？OK， 水族馆可以了，那我们走吧。哦，我不知道那个钥匙在哪。哦，先在外面 run 一下吧。他把入口挡住，好吧？每个都可以讲话哎，这个作者海底球人真的是非常的细心啊。他每个都帮我打字。哎，等下，龙虾爸爸你怎么洗的？嗨，大海员。哎，Trady Blood 先生，你的身体已经没事了吗？已经好很多哦，虽然不能激烈运动了。不要勉强自己哦。说的激烈运动是哪种？嗨，夏给上，你这是干事哦。为什么这里在唱歌啊？你怎么已经醉了啊？虽然习惯了，但是喝醉的黑利卡好恶心哦。确实，黑利卡只要闻到酒的气味就会醉哦。黑利卡前辈疯了，虽然他一直是那样了。黑利卡那家伙酒量明明很差，却总是爱喝。我的天哪，怎么所有人都在讲他的坏话？黑利卡，你平常做人不太行啊。有这个讲话吧？我酒量很好的哟。大海员也经历了很多事呢，很辛苦呢。他这个人跟那个这两个长得就跟那个什么啊，这个四人组就是有辉廷四人组的影子，好吗？等一下，你说什么？他在说谎，代表他酒量很烂。还有姐姐，人鱼姐姐，伊莲娜，嗨，玩得开心吗？还有这个、啊，还有这个，你尿裤子了，what the heck？好哦，那我们坐下吧，开始享用宴会啦！啊，妮妮呀，赶紧！就是啊，连我都开始想喝了。亲爱的，你身体还没有好吧？不可以喝酒哦。哎，也是，真遗憾。爸，你别乱来啊！我想赶快吃，咕噜咕噜，好好享受一下吧。哎呀，干事好像在说什么？才可以赏吗？才可以赏。刚刚说他是干事，这是海底的干事，上面那一排，对，这一排4个。看这个龙宫城，不是龙宫城，这个海底城之后这4个人管也是蛮可怜。我干事，只要闻到酒的味道就不行了，不妙。米娜，今天好好享受吧，让我们为祈祷海的和平干杯！啊，我的工作，干杯！真好呢。大海的居民们度过了一场非常热闹的宴会哦。いいね。噔噔噔。哎呀，想休息一下呢，稍微出去点吧。我们要离座了，再讲一下话吧。真羡慕大家，亲爱的，我爱你。好哦，大凯佐伊好吃。慢慢。他们都不讲话哦，天哪！我天哪！气死了！你怎么也喝醉了啊？心情真不错，姐姐的酒量好像蛮好的哦，饭很好吃呢。我可是很强的哦，都不会醉，龙虾界都不会醉，说肉不够啊！佩佩前辈，我是喜欢你的啊，这是真话还是假话啊？天哪，已经醉了，傻眼，米娜罗吵死了，米娜罗吵死了，米娜罗吵死了。艾丽卡好恶心哦，太醉了吧？海螺镇魂曲，我不要听。龙宫坐在他旁边也蛮可怜的。我想去厕所了，我要走了。
然后呼吸一下空气。龙工厂就是这样。像这种魔女里呀、像那种家伙很多哟。像大海员这种直率的孩子很少啦。这样啊，那孩子可能有点特殊吧，毕竟是受到爱长大的嘛。他的身边围绕着海里的大家哦。说起来，大海员的父亲现在在哪？嗯，这个啊，我在想，差不多要说这个话题了。嗯，在很遥远的过去啊。哦，开始讲故事。很久很久以前，这片大海里有国王、海神大人以及他的女儿两位公主。那时的大海啊，非常美丽又非常和平。但是海神大人他陷入了沉睡之中，为何会这样，谁都不清楚。这个故事它，我不知道欧妈 K 里面有没有反正这个海神也有他的故事啊，我们之后再讲，有机会的话。一旦海神大人从这片大海消失，大海的统治者就变成了公主殿下。然而，大海的公主有2位，一定要从其中选出一人。海神大人选择了鱼海姬殿下。另外一位公主不能接受海神大人所做的决定，然后她用自己的力量想把这片大海全部染上死亡的颜色。当然，2位公主开始争斗，海里的住民们也分别投靠于2位公主，开始了壮烈的战争。海系斗争，大海荒芜，众人伤残，死伤不断，这片地狱一般的景象开始蔓延。然后有人为了遏制这场战争站了出来，那就是大海员的父亲大魔导师大人。大魔导师大人用了非常强力的魔法，把另外一位公主还有他的手下们封印。由于有了大魔导师大人的魔法，海之世界才会恢复原样。可是啊，留在那里的只有那颗沧海的遗珠。大魔导师大人的身影便从此消失了。哦不吧，嗯，恐怕是因为魔法力量太强大了。也就是说，现在这片大海里的都是鱼海姬的人吧？没错，我曾经服侍过大魔导师大人哦。直到大海员成为独立的魔女之前，我一直用那位大人的魔法，还有他教给我的魔法，来保护这片大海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，所以才由你来管理结界。是的，那个人说的是就是这个吧？不过过去是指什么时候啊？大海员现在还是个孩子诶。是的，大海员他是在海里恢复和平，过了很长的时间才从卵里生出来的哟。哎呦，居然是卵生！对哟，像满月那样圆润美丽的卵。大海员出生后啊，我把大魔导师大人教给我的全部都给了那孩子哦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没错，除了那个魔法。哎呦，稍微走到那边看看吧。哪边啊？你说哪边？怎么打？这边啊？喂，艾琳？哎，焦急！镇上这么安静，大家在做什么啊？哎，大家在开宴会啦！哎，喂，大海员，干嘛？那个到底？哎哎哎哎哎哎哎！刚刚那个是？难道？等等，焦急！虫啊，他去哪？等一下啦，焦急！
是什么啊？海上的情况好像很奇怪，去大门看看吧。要攻进来了吧？差不多咯。哎，瞎子怎么死了？哎，瞎子不是瞎子啊，那是螃蟹，拍谁？焦急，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你就是海之魔女吧？来了来了来了！阿基面马西点呢？我是受雇于兔金叉帝国的恶魔罗伦西亚，劳伦西亚，念日文好了，罗伦西亚，罗伦西亚，兔金叉帝国。没错哟，那我赶快把工作完成吧。哎，怎么可能？我才不会让你们进入海帝国嘞！可以的哟。啊，全部都破了，我才刚修好哎，搞啥呀？因为现在你们国家的结界已经被破坏了嘛。啊，我才刚修好哎，我的身体，大海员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是不是真的被下毒啊？哎呀，真的跟我听说的一样。哎，暂时睡一觉吧。大海员，不愧是罗伦西亚呢，全部按照作战计划进行哦。哎呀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太好了，公主，爸爸，我想早点看到你开心的笑脸。那么我们走吧。攻过来的呢？卡哇伊，等着吧，鱼海姬，我来杀你了。